大家好，是一般的人不会看，看上我的不一般的理留不住的男人廖俊涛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出发去成都了。哎呀，我这个发际线，哎呀，真是老了，发际线上移了呀。希望能够顺利的演出吧。成都的朋友，我们来了，也希望大家能够注意防护。待会儿见。向左向右都是选择。当当当！现在我们已经到了场馆了，这是我有史以来来过最大的一个场馆。我觉得我不配啊，我不配，太华丽了，简直就是错综复杂，然后拐弯抹角，让人找不到路。但是真的还挺令人兴奋的。有什么感受？就是能演就不错了。还是有些紧张的，因为我只要隔了一段时间不演出的话，然后上台前多多少少会比前面要紧张一点。你有挺多可以离开的理由，我在原地等候。有的歌我们可能就演不了了，也对大家说声抱歉。但是我找了一首别的之前没有演过的歌，把它作为替代。而且这次演出吉他老师不在的话，我们前期调试的时间会更长一点。所以我们今天就已经到了现场来调试了，明天我们还要再来彩排，不会要把他的那一部分给他给他演奏的那部分放出来，然后还有调他的就是比例啊什么的。在这里再次感谢一下喜欢我的歌迷朋友们，就是大家现在都挺难挺不容易的，在这种情况下还支持我们的演出，但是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演出顺利进行，好吧？那我们明天见。放手也算一种温柔，纯属自虚无有，走过路过拼命错过，放任你我用本能施舍，下一个最最长情的下一个，你要的可能我都没有，你还在等什么？你有挺多可以离开舍不得，观众还看什么？丢了票根，成为了茶余饭后最长情的梦梦。情爱里不分敌我，把爱人拿来试错，相信的生活到各处你他的火热，容我在回忆里坚守片刻。你要的可能我都没有，你还在等什么？不必追责分开的前因后果，你先走我断后。舍不得只有我，舍不得观众还看什么？放任你我对于自由的取舍，做彼此的某某，最最长情的某某。要我重复一下我刚刚的话吗？我真是太帅了，我只想嫁给我自己，花美男，不要留恋我，歌词里留不住的男人。